晚清妇女骑着可爱的小毛驴。晚清处于由古代向近代转型的过程中，交通工具本文仅谈论陆上交通工具方面，正体现了新旧交替的特点。准确来说，传统方式仍然占据主流，新的交通工具仅仅零星出现，还在萌芽生长状态，跟西方先进国家相差甚远。这是1907年北京到巴黎汽车拉力赛的一辆汽车在北京街上的情景。汽车最早出现于上海租界。1902年，袁世凯买了一辆汽车送给慈禧太后。1903年以后，上海已陆续出现了从事汽车或零部件销售、汽车出租的洋行，女子乘坐独轮车出行。独轮车是我国古代农村中应用相当普遍的一种交通运输工具，既能载人，也能运货物。它最大的特点是中间只有一个车轮，一般由一个人推动，在狭窄的小路上行走最为轻便。独轮车历史悠久，早在2世纪汉朝墓地壁画及砖木浮雕中就有发现。1906年，北京的4台官轿，清朝对轿子的使用有明确的等级规定，比如3品以上的官员出行方可坐绿纳大轿，3品以下则坐蓝纳轿。一般百姓不能乘坐泥子料的轿子，京城1、2品大员只能乘4人抬的轿子，出京则可乘8人抬。普通人家很少有轿子的，因为长期雇佣轿夫成本很高，必要的时候都是租用。1879年，北京街头的骆驼是常用的运输工具，尤其是在北方，既能载人也能运送货物，更重要的是能够长途跋涉。清朝时期，在北京与蒙古、西北地区之间的商贸往来，如果没有骆驼，将会大打折扣。因此，商人的驼队是老北京的一道特殊景观。1907年，上海的人力车。1870年代，晚清的租界最先从日本引进了这种载客的人力车。它的机械构造简单、廉价、快捷、方便、省力的特征，使它迅速普及，一定程度上实现了对轿子、马车等的超越，推动了近代城市的交通革命，由此也在城市形成了人力车夫这个职业。骑木质自行车的男子。1868年11月，上海首次由欧洲运来几辆自行车，但这是一种人坐车上2脚点的引车而走的代步工具，后来发展成像照片所示这样，脚蹬子与前轮轴相连，用前轮传动带动后轮前进，骑起来很吃力。不过，但到清末最后几年，自行车的形制也与现今无异了。写于1909年的《京华百二图之词》，其中一首云：臀高肩耸目无斜，大肆鞠躬竟有加，嘎巴一声人即毙。后边来了自行车。1906年，北京马车。这种带棚顶的马车可以遮风挡雨，美其名曰轿车，实际上坐上去很不舒服。它的车轮由木和铁制成，没有轮胎，自然也就没有任何减震功效。如果路面不平，颠簸的很厉害，长途旅行的话，一天走下来，骨头都要散架了。行走中的驼轿即驮在骡马背上的轿子，是人抬轿的改进版。驼轿的轿杆固定在骡马的背上，轿厢比人抬轿更宽敞，也能走更远的路。人坐在轿子里，就可以吆喝着骡马前行，比人抬轿成本低，效率高。清末民初的北方非常流行。1905年到1909年间，京张铁路线上一景。1870年代初，李鸿章向慈禧太后提出修建铁路的主张，遭到普遍反对。晚清朝廷在要不要修铁路这个问题上争论了将近20年，方才认识到兴修铁路的必要性。1889年，慈禧下发懿旨，明令海军衙门主持修建铁路事宜。